好，我们继续来聊社恐。社恐还有一个症状啊，是对外在的声音非常敏感，比如咳嗽的声音，或者是别人鼻子或跺脚，或其他奇奇怪怪的一些声音，对声音特别敏感，他会认为这些声音就是在讨厌他。然后这种心理是怎么形成的？我们该如何走出来？好，欢迎来到今天的王宇心理课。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主题就是社交恐惧症。为什么总是觉得咳嗽的声音就是对自己的一种讨厌？这种来访者非常多。比如我10年前一个来访者就有这样的一个症状，他是一个小摊贩，他隔壁有个摊贩，一个老头总会发出这种声音，可能抽烟抽多嗓子不好吧，但他就认为那个老头是讨厌他，而且特别讨厌他啊。他举了一个理论，就像啤酒加头孢就完了。他说单独吃头孢没有问题，单独喝啤酒没有问题，这俩凑在一块儿就完了。他说你看我跟那老头就是我是头孢，他啤酒，只要我们俩在一块儿就咳，他不跟我在一块儿就不咳，他的咳嗽之来说明他讨厌我。而那会儿来南征做治疗，正好赶上我感冒，我也咳，他说老师你也讨厌我？我说我没有，我发誓我真没有。我说这我真没有啊。那这我是咨询师嘛，我怎么想的我怎么反馈嘛。然后他也是半信半疑。比如前2天我一个来访者去医院做个小手术，都不是他房间的，隔壁病房的有人在咳嗽。他说王老师你看那个人也是在讨厌我。他说尤其是当我状态不好的时候，我觉得好像到处都是咳嗽的声音，到处都是别人在讨厌我。其实这一点就很可疑，因为如果咳嗽是别人在讨厌你，那就不会跟你状态好状态不好有关。所以他有的时候就用别人的咳嗽声来验证，好像别人没咳嗽，王老师今天我状态还不错啊，可能我没那么招人讨厌。而一听到咳嗽声多了之后，他说王老师不行，今天状态不好，我太招人讨厌了。所以这是他的一个情况。还有的时候这个东西还会泛化。还有一个来访者他有个什么症状啊？身体的气味。他说我总觉得我身体有一种气味，这种气味啊特别招人讨厌，别人会因为我这种气味而讨厌我。我说什么气味啊？他说可能是口臭或者是什么。他说其实我也刷牙了。你像我一个来访者啊，每天恨不得刷3遍牙，每天出门前得问让他妈闻，妈你闻我口有没有味儿？他妈也闻了，没有味儿啊。但一到生活中依然非常紧张，依然非常害怕，依然怕别人有什么细微的一些表情和反应，就好像让别人因为他的气味而讨厌他了。那还有的时候还会泛化，放屁，怕放屁别人会讨厌，还有狐臭，怕狐臭别人会讨厌，各种一个东西怕别人讨厌。或者说一旦别人表现出一些不耐烦呢，一些表情不好啊，态度不好啊，就更加确认，你看王老师他就是在讨厌我。甚至有的时候能到达一种很玄幻的一种感觉。他说你看王老师我会影响别人。我说你怎么影响别人呢？他说你看我敲键盘的声音大了，或者鼻子发出这个声音，你看我后排那个人他敲键盘的声音也大了，他鼻子也发出这个声音一类的。说就是在提醒我影响他了。那还有一个来访者，别人这个脚一跺，别人一跺脚这个声音，王老师你看他就是在针对我，他就是在讨厌我，等等的。其实在社恐的这个来访者中有太多这样的症状。还有一个很典型的，比如别人在说话的时候，他们是不是在说我坏话呀？或别人说有病这个词儿，以前我一个来访者就是的，别人说有病这个词儿，王老师他指定是在骂我有病，他这个词儿指定骂我。我说也可能人家就口头禅，或人家在聊天，压根跟你都不认识，你一走一过了，人家干嘛要骂你呢？就是我们来解释一下这种心理。那这首先第一点我们得判断一下，这个事儿绝对是什么？是扯淡啊，是有点做贼心虚的感觉。就说白了，一个人为什么总那么害怕别人讨厌他？其实他本身是有点讨好型人格的，对吧？他本身是第一个维度是他太在乎别人的看法了，太敏感，就是怕别人讨厌，怕自己会影响别人。其实本身是种讨好型人格，在乎别人的看法和评价，
对吧？那如果说我脸皮很厚，我不在乎别人怎么看，我就放了个屁就放了个屁，有狐臭就有狐臭，就好像是有几天我这个嘴可能臭啊，我老婆跟我老婆一说话，我老婆说哎你这嘴真臭，我臭就臭吧，这压根就没往连着跟我说3天。我有一天还跟来访者说呢，我说这要是身边有人这么跟你说，你就得犯病。他说是的，那我就得敏感了，那完了我这么招人讨厌呢。但一个我不怕，我有安全感有自信，我不怕别人讨厌我的时候，那其实我根本就不会在乎别人是否咳嗽，别人是否讨，我不会在乎啊。那第二，别人咳嗽或我刚刚说的这症状，我们用咳嗽来代替吧。一咳嗽，有的人会认为很愤怒，他会认为别人在针对他。那这种愤怒从哪儿来呢？这种愤怒有几个维度，我们来解析啊。是一个维度啊，是在于投射，就是怕别人讨厌自己的人，其实他骨子里是讨厌自己的。我们要明白这一点啊。什么叫投射呢？一个讨厌自己、反感自己的人，他会把这种讨厌给投射到外在，认为是别人讨厌他，认为是别人反感他。其实这恰恰暴露了是他讨厌他自己，对吧？所以有的时候这种愤怒，对自己的愤怒也会投射到别人身上，认为别人在讨厌自己，所以跟别人有敌意，这是一个维度。第二个维度跟那个什么有关？跟这个自负和自恋有关。当一个人认为自己牛逼厉害高人一等的时候，那只要别人不喜欢他，伤害了他的一些自尊心，他的愤怒也是呈几何级增长，因为病态的自负会导致病态的自尊。一个人太把自己当回事的时候，他就特别害怕别人不把他当回事，那些小的冒犯呢，就会在他这儿可能别人这就没当回事，在他这儿就过不去了，就过不去了。还有一点，一个人为什么这么敏感，还跟一个维度有关，跟自恋或叫理想化自我有关，对吧？是一个人为什么那么在乎别人看法，其实就是为了扮演成一个完美的人，一个道德的人，一个被别人都喜欢的人，或者说他理想中的自己是完美的，被所有人都喜欢的。当他有咳嗽会影响别人，这破坏了他的完美性。当别人讨厌他，那这也打破了他被所有人都喜欢的这样的一种幻想。所以这也跟我们的理想化自我有关。所以根据我刚刚说的几个维度，大概还有一个维度，他活在自我的幻想里，这些都是他瞎幻想的。为什么这么说呢？最后一个维度是他太自闭了，就是社恐，或有这个我发现呢，就在乎这个别人咳不咳嗽啊，别人这个跺脚啊，有什么气味啊，讨厌他这样的来访者，有一个最典型的一个症状，太自闭了，就没啥朋友，没啥社交，更多的时候啊，就活在一个人的世界里。那我们来看这个我一位来访者给我的一个留言，他说我小的时候性格软弱胆小，上初中时长期被同学欺负，不敢反抗，选择忍耐，自我封闭，闲暇时间通过自我幻想逃避现实，持续3年，心里以为等到高中后遇不到欺负我的那些人，我就能活跃起来，像他们一样开心快乐。高中后发现根本做不到，1个月后又开始自闭，唯一的希望破灭了，接着活在自己想象的世界里，抵触现实，认为自己应该是想象中那么完美开朗受人欢迎，只是状态不好。之后又主动接触网络游戏，彻底放弃现实，把精神寄托在虚拟游戏里。我们可以，当然这个来访者他就有这个很敏感别人咳嗽的这个情况。我还有一个来访者啊，就别人大声说话呀，就邻居啊或同事啊大声说话，他都觉得那是在骂我呢，在说我呢。当然这个就可能就更严重了，介于神经症与精神病中间的一个边缘状态，对吧？一个边缘状态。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越是这种敏感的人，他的生活上就是越是自闭的，越是活在自己的世界里，靠想象靠幻想活着。所以一方面他把自己幻想的很完美很开朗很受人欢迎很牛逼很了不起，活在一种全能完美的自恋里。另外一方面他就很恐惧现实，因为在现实中就不断来告诉他那些是假的，或者说他不知道现实是什么样的。你像我一个来访者，他一直活在自己的幻想里，然后一个女孩上公交车一起上一起下，他说王老师那女孩一定是喜欢我。我说有没有一种可能是第一你们是一个工厂上班的，下班是一个时间下班，对吧？第二是有没有可能他住的地方离你近呢？并不是因为他跟踪你啊，那不可能天天跟踪吧。那我说你跟他去聊一聊，
你问一问他是不是喜欢你啊？不敢，我对他也不感兴趣，我不是那样的人啊！不以结婚为目的的谈对象就是耍流氓啊！我是正经人，你看他就活在自己的幻想里。其实人家压根可能就不是喜欢他，可能压根别人就没关注他，但他就活在你看别人是喜欢我的。所以一个人能犯这种错误，一个人就会犯那种错误。你看他咳嗽发出这个声音，他就是在讨厌我，他就是对我有意见。所以我们的自恋就会导致两种极端，一种极端就活在一种自恋式的幻想里，别人喜欢我，意淫。那第二种呢，别人讨厌我，愤怒和敌对。所以当一个人活在幻想里，他就脱离了现实，脱离现实自己瞎想，怎么想怎么是，把自己想的当真相了。那这个就是我们这个症状的一个成因。那遇到这种症状我们该怎么办，怎么走出来？所以根据我们刚刚的分析，就是我们的治疗方案。第一，那我们得回归现实，我们不能再自闭了，对吧？前两天跟一个来访者也说这个情况，他说王老师，但王老师我宁愿一个人呢，我跟别人在一起太消耗，总想着话该怎么说，这话该怎么做，我的状态好不好，别人喜不喜欢我，我是不是能表现出活泼开朗的样子，所以我太累了，所以我更喜欢一个人待着，一个人玩。那对于这一点，咱们治疗嘛，就是反人性的。他治疗他不是说怎么舒服怎么来啊，他治疗就是有的时候我们怎么难受怎么来，刮骨疗伤嘛，我们害怕什么去面对什么，对吧？我们要改变自己的生活模式，从自闭到开放。如果说我们不能去开放自己，我们一直活在自闭当中，那我们就不能真正的从这个不能看清现实。只有我们回归现实才能脱离幻想。比如说那女孩，咱问问你是不是喜欢我，一问人不喜欢啊，这我意淫了。或者说别人可都讨厌我，咱们就聊了，你是不是讨厌我呀？这可不可以聊呢？这可以聊，我们什么都可以问。像我一个来访者有余光恐惧，社恐的人知道这个，他总觉得一坐这别人都走了，或别人捂个眼睛，你看王老师一定是我余光遇到他了，其实跟咳嗽这个非常像啊。你看我遇到他讨厌我，说你去问问一个大学生，一个月一个周问了18个人，他说人压根就不知道余光是啥玩意儿，或者是人知道的也没当回事啊，这都是我幻想的。所以我们到现实中去求证，看是不是这么回事，还是我们幻想的结果。所以我们要多走出去，多跟人在一起，这样的话我们的瞎想会少一点。第二个维度啊，其实是理想化自我的幻想，就是我们总幻想的是优秀的、完美的、开朗的、受人欢迎的，我们总活在一种自我的幻想里。当我们一旦活在一种自我的幻想里，我们就没法接纳别人讨厌我们这件事儿，我们也没法接纳我们有什么余光啊、脸红啊、咳嗽啊、令人讨厌的这些不完美的地儿，我们就不能接纳自我，也不能接纳别人的讨厌。客观说，不管什么原因，这个世界一定有讨厌我们的人，对吧？就像我讲这个心理课，有人喜欢，有人讨厌，就是这样的，不可能。就像有的来访者来做治疗的时候，也会说：“王老师，你视频讲的挺好，你做咨询水平不行啊。”那我也不能，那我能怎么说呢？我能说我水平很好的，我挺牛挺厉害的，我也不能这么说啊。我说啊，是，那也只能说这个，就是我叫怎么说呢？就是一个口味，你不能适合所有的人吧，大概这个意思，对吧？您这也是一种现实，对吧？我也得接受这个现实和面对这个现实。那我要不接受，那我就生气了嘛，我就不高兴了嘛，对吧？那这样的话，那我做咨询师我多累啊，天天表演成一个。这话该怎么说？这事该怎么做？成天在来访者面前表演成一个专家，一个很厉害的咨询师，一个很专业的咨询师。我老去表演的话，那太累了。咨询工作本身就很累，如果还扮演一个完美的咨询师，那更累。所以这也说明，对于社恐的来访者来说，你也是一直在别人面前表演的正常，表演的完美，想着的话该怎么说。我们就平时其实就很敏感别人的反馈，别人是不是喜欢我们，别人是不是讨厌我们，我们太敏感，自己表现，我们太想在别人面前维系一个完美自我，其实这是形成这个问题的一个底层逻辑嘛。所以当我们可以把本来的真实的不好的，我们接受他们的一个存在，我们不表演，我们不伪装，我们越能真实，我们越能面对别人的讨厌和接受自己的不完美，其实我们的敏感度也会下降。那第三是这个问题说明一个更深层次的一个问题，叫什么问题呢？讨厌自己。总觉得别人针对我们，总觉得别人对你有敌意，其实最根本的是你对自己有敌意。我们不能接纳我们自己，不能接纳自己。刚刚我举这些案例的从成长经历都有一个类似性，小的时候他父母就对他有敌意，
小的时候父母就不喜欢他，小的时候父母就讨厌他，小的时候父母觉得这不对那不对，甚至打骂。像那一个来访者，他就有这个敏感，别人很咳嗽这个症状，他有一个觉得自己有气味这个症状。他妈小的时候用竹条的打，我打两下呀，他说没有，我一直打到累，哭爹喊娘也没有用。完了后来打不动了骂，情感绑架就白养了一类的啊，不断的控制，不断的要求，到高中就产生这样和那样的一些症状。其实为什么会产生这些症状啊？就是父母对我们的敌意，父母对我们的讨厌，是内化成我们对自己的敌意，对自己的讨厌。这往往是有一些应该，比如我们应该优秀，应该完美，应该学得好，我们应该没有任何缺点，我们应该我们有太多应该。我们应该一切都正常。像我一个来访者啊，只要他有一个不正常的，比如说有什么缺点，比如说话要磕巴一下，他妈就很焦虑，大概这个意思。所以我们发现没有，就当我们父母不能接纳我们的所谓的不正常之后，这位来访者之后总在别人面前试图表演的正常，表现的正常。当他总是试图表演的正常，表现的正常的时候，他就接受不了自己一点不正常的地儿。那么只要有，他就会把真实的自己隐藏起来，或者说反过头来说，为什么对自己有敌意？因为他就会把真实的自我妖魔化，就会认为本来的自己是不好的，他必须躲在一个好的自我的面具背后。如果有咳嗽有讨厌的人，那就好像皇帝的新装那个说真话的男孩，他能不恨吗？不就打破了他这种皇帝的新装吗？不就打破了他完美自我的幻想？不就把那个他讨厌的不完美的自我暴露出来了吗？所以所有的焦点都集中在你讨厌你自己，因为父母不接纳你，所以你也不接纳你自己，因为父母讨厌你，所以你也讨厌你自己，或者说因为父母把你给妖魔化了，认为你不正常，你也觉得自己是个妖怪，你把自己隐藏了起来，对自己有敌意，对自己有敌意。那这个在疗愈上，我们大概的，当然这个是形成，这不是一句话两句话，一个建议两个建议就能解决的一个问题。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那对于这个维度，我们该怎么做呢？有几个大体的建议啊。一个，我们可以寻求咨询师的帮助，这个是对我们的心灵成长有益的。第二，也可以看一些书，比如我也写一本社交恐惧的书，那本书当然讲的比这个视频要全面的多啊。那第三，在自我治疗上，在这个维度，其实我们应该怎么样啊？我们应该不断的把那个所谓的妖魔化的自己暴露出来，我们不断的要活出那个本来的自己，所以我们要不断的从我们的自我理想化的幻觉中走出来。第一，面对现实；第二，活出真实的你。其实很多时候，那就是一种心理的阴影。心理的阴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不断的一个人跟我们说你不好，你不好，我们认同了。我们认同了你不好，而他说了很多我们不好的理由，比如说我们这个没做好，那个没做好，这个没做好，那个没做好。但其实我们反过来讲，我们的父母都没有做到，他们自己都做不到，所以他用了一个双标来苛责我们，用了一个他们心中幻想的好孩子标准，理想中孩子标准来苛责我们，或者说他们连自己都不爱，所以他们不爱我们。他们爱的也是他们理想中的小孩，所以这样慢慢才把我们妖魔化，这样认为是我们不好。但其实我们活出自己，或做心理治疗，或者在生活中，或是不断的学习心理学，我们目的就是为了顿悟一点，那不是你的错。那我们怎么能顿悟到这一点？那不是你的错，真实的你并不是个妖怪，那一定是我们从这个面具里，从幻想里，从面具里，从自闭中勇敢的走出来，以真实的自己重新活一回。只有我们重新活一回，我们才能看清，重新给自己一次看清自己、看清这个世界的机会。我们只要躲在面具里，就是对原本父母苛责的认同。只有我们从面具里走出来，大胆的重新活一回，不再假装正常，不再假装完美，我们就以这个不完美不好的自己去生活的时候，我们才能在生活中一点点的感触到，其实真实的自己，本来的自己也不错，并不是自己想的那么差，大概是这个意思。所以无论是心理治疗还是生活的体会，最终我们追求的一个目标，或我们要达到一个目标，去发现那不是你的错。但这绝不是几句话可以做到的，这一定是我们勇敢的生活中去面对，不断的内心中的觉醒，我们才能醒悟到那不是你的错。当发现那不是你的错，
当发现你不用躲在完美的幻想里，当你可以接纳自己的不完美，当你可以去面对别人的否定的时候，其实你压根儿就不会在乎那些外在的声音。讨厌就讨厌呗，不完美就不完美呗。我就是一个普通平凡的人，不完美很正常，别人讨厌我也很正常，我们就不会把它当回事儿了。或者说，当我们不是皇帝的新装，我们穿着正常的衣服，我们没幻想自己是世界最漂亮的人。有个男孩说：“哎，你这衣服真丑”的时候，我们也不会把这话当回事儿，丑就丑呗。我们能接纳自己的丑陋，这才是内心真正的强大。好，我是王宇，这节课讲到这里。喜欢这个视频，欢迎大家点赞、留言、转发。我们下午见。